Happy birthday，仁波切！祝創古仁波切法體安康，長壽住世，法輪常轉。創古仁波切 Happy birthday，生日快樂！波切生日快樂！波切生日快樂！祝仁波切生日快樂！仁波切古爾衝加啦，扎切嘅咧 Happy birthday！多謝仁波切俾機會我哋由細個開始就接觸佛法。我亦都好多謝仁波切咧，俾我可以喺創古中心修持唔同嘅佛法。我希望仁波切咧法體安康，法輪常轉，長住於世。生日快樂！祝創古仁波切生辰快樂！仁波切 ，Thank you so much and happy birthday！ 仁波切啦 ，Happy birthday！ 誠心祝願創古仁波切健康長壽，法輪常轉。希望仁波切可以經常嚟香港，俾我哋香港啲弟子可以多啲見到佢，多啲同佢親近。創古仁波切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 仁波切生日快樂！我哋祝仁波切身體健康，生日快樂！創古仁波切以古印圖卡拉特西德來 Happy birthday！ 仁波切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 不知啦嘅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。多得有你對我嘅加持同鼓勵，多謝你仁波切，祈請你長住在世，法輪常轉，阿彌陀佛。創古仁波切 Happy birthday， 生日快樂！我哋香港創古文化祝仁波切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仁波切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这是嘞，创古30周年这个盛大的法会，也祝我们尊贵的创古仁波切能够法体康健，长久住世，常转法轮。Happy birthday， 创古仁波切！仁波切生日快樂！在创古中心成立30周年之际，我衷心的祝福创古仁波切生辰快乐，法轮常住。扎西德勒。創古仁波切呢，生辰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永久住世，年年吉祥，60吉祥。Kasih Delek Renpoche, kami dari Indonesia mengucapkan selamat ulang tahun. Semoga panjang umur, sehat selalu dan berbahagia. 年輕人有咩驅使嚟創古中心做義工啊？係愛啊，定係責任啊？係創古仁波切。祝創古仁波切佛體安康，長久住世，帶領創古中心無限過30週年 ，Happy birthday！ 創古仁波切 Happy birthday！Wish you long life！ 祝創古仁波切生日快樂！眨下都有30年啦。好多謝創古仁波切能夠俾個機會我哋係護持中心。而家眨下眼咧，我個女都咁大咯。仁波切生日快樂！我祝創古仁波切身體健康，長住於世，法輪常轉。真是哋咧尊貴嘅堪千創古仁波切，祝創古仁波切呢個道場30週年。我咧就04年嚟創古中心嘅。講起得着咧係得多過唔得嘅，因為咧冇呢個道場咧係揾唔到我上司落到嚟馬仁波切嘅，所以好感恩創古仁波切設呢個道場。今年係創古中心成立30週年，咁好感恩中心俾呢個機會我哋做義工，咁我哋所有嘅知客組義工，恭喜仁波切生日快樂！